好，所以再来换什么？星芒，好。好，光芒，星星是不是会有光芒？光芒会怎样？有句成语啊，光芒四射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所以来，你在那个重点写上去。星星的光芒，星星的光芒呢？你就要想到那句成语叫光芒四射，写上去。啊，是光芒四射，你就要减4啊，所以再乘180。光芒四射减4乘180，光芒四射减4乘180，内角是减2乘180，它是光芒四射是减4乘180哦，会不会？好，我解释给你听，你就懂了啦。我解释给你听就懂了啦。好，来看这一题。好，有没有像这是一个星星？有没有美国警长的那个星星？有没有？这是不是星星啊？你画星星不是这样子画啊？会不会？会不会啊？所以你注意看哦，注意看哦，注意看哦，注意看。我只要做一件事情，你马上会了。A、B、C 珠5个角，对，来注意看咯。我把这里连起来，出现什么？出现什么？蝴蝶的翅膀在哪里？是这边。有没有发现？有没有发现啦？啊，翅膀出现左2个等于右2个啊，所以你们2个加起来就是我们2个加起来，你就直接换位置就好啦。换完位置加起来是不会变的，所以直接换位置，所以这个 V 就会跑到这里。哎，刚刚这个是 C 的哦，刚刚只有 C， 哎多了多画这一条就是多了 V， 再来这里一样 E 会跑来这里，这里是原来的猪。那我问你了，那 A、B、C 猪已经变成在哪里了？你们2个已经合并啦，啊合并就没有中间这条线啦，所以答案等于180，收工。会不会了？啊，刚好是几道光芒？5道光芒，所以5减4刚好可以组合成一个三角形，所以一个三角形180，所以乘完等于180，收工，写上。减4乘180，懂了没？就是组合成一个三角形啊，一个三角形而已啦，所以等于180啦。到这里会不会？光芒四射，所以要减4乘180，因为减完4就是你组合完，把所有的角组合在一起，变成了三角形啊，会不会啦？懂还是不懂？好，那我再出一题。有没有看过这种星？有没有看过？来，更多，来，这是几道光芒？几道光芒？几道光芒？6道嘛。啊，所以光芒是这6减4乘180啊，所以减完4，有没有发现刚好是2个三角形？啊，所以2乘180，所以等于360啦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啊，7道光芒呢？7减4，所以可以组合成3个三角形，会不会了？8道光芒呢？8道光芒就是这样子嘛，8道光芒就这样子嘛。啊，所以8减4，所以就是几个三角形？4个，来，我找给你看，这里切开，左右2个，这里切开，也是2个。因为你把它拆开，不是2个四边形，啊，2个四边形再切开，不是4个三角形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8减4不是刚好4个三角形，会不会了？那9道光芒呢？所以就是换位置组合来组合去，会变成几个三角形？9减4，所以光芒四射，所以减4乘180，减4乘，会不会了？到底会不会啦？会好，光芒四射讲完了，收工，
下一题，哎，下一题刚好是光芒四射，几道光芒？15，几道？7道，所以呢，7减4乘180，算完了，所以等于540，收工。好，来，我们来验证看看，几个三角形？7减4是不是3个？来，注意看，有没有发现这里已经1个了？有没有？你们这3个角不是刚好就是一个三角形的3个角？那剩下的嘞，2、4、5、7嘞，刚好是一个什么形？四边形啊，四边形可以切几个三角形？2个啊，那2个加1个不是3个？不是3个，会不会了？懂还是不懂啦？懂后哦，再来，下一题要修，现在变什么形？飞镖，嘿，飞镖可以伤人哦，可以武器啊，可以伤人，所以飞镖形状是这样子，飞镖是这样子，好，来写重点，这是第几个了？来，飞镖形，来画上去。好，哎，如果我丢这个暗器伤你的时候呢，你会被哪些地方给刺到？你会被哪些地方刺到？你会被这个角刺到吗？你会被这个角刺到吗？你的手臂如果在这里，你的拳头如果在这里，你觉得会被这个地方刺到吗？不会哦。啊，你会被哪些地方给攻击到、伤到？啊，你会被哪里？你会被哪里伤到？这里。我这样丢出去，我直接拿这里这样丢出去，去甩，这个地方会刺进去你的肉里面啊。还有这里也有可能啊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会有三个尖尖的地方，3个尖尖的地方是负责会攻击、会刺到肉里面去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啊？所以你就记啊，这里是凹进去的，这里是凹进去的，所以不会刺到人，你不会被这个地方攻击到啦，会不会啦？到底懂不懂？懂吼？啊，你注意看咯，记起来一句话：当你出现飞镖之后，因为3个会刺人的地方3尖，记起来等于1凹。3尖等于1凹。3尖等于1凹，来，我告诉你为什么。来看这边，我把这里连起来。也不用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来看咯。好了吗？7、8好了，好了吗？来，请问你一件事情，1、2、7、1、2、7，回答我，1、2、7，这3个角加起来几度？为什么你一下就知道？三角形的3个内角和啊，180，1、2、7，1、2、7加起来180，对不对？那6跟7加起来呢？6跟7加起来呢？因为刚好变成一直线，一直线你从0度刚好量到180度啊，刚好量过来变平的啊，平的一直线啊，所以平的一直线也是180，这3个加起来呢？喂，这3个加起来嘞？这2个加起来嘞？我加你嘞？加7等于6加7多少？啊，1、2合起来加7会多少？啊，我加他170，你们2个加他也，我讲错了，我加他180，你们2个加他也180，我加你也180，他们2个加他也180。对，没错，所以1跟2加起来就是6嘛。听得懂？他的钱加他的钱，他的钱加他的钱，跟我的钱加他的钱一样，那表示我们2个是，你加他的，我加他的一样，那表示我们2个
一样啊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你们两个加他180，我加他也180，加了7变180，你们两个加了7也变180，所以你们两个加起来不就是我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来一样，3跟4加起来就是3跟4加起来就是什么？5啊！啊，你有没有发现1是尖的，2、3合起来也是尖的，4也是尖的，那5、6呢？凹的，所以3尖等于1凹，会不会了？所以3尖等于1凹，会不会了？写上去。好，3尖等于1凹。好了吗？好了没？好，可以翻回来。哎，最后一页了，哎，剩2题哦。来 ，A 几度？32，放进去。还知道谁 ？B 多少？24，放进去。再来 C 多少？再来问谁？好 ，A 猪 C 就是指这里 ，A 在这里，猪在这里 ，C 在这里，所以你连一下3个点，连一下他讲的3个地方，3个地方连完之后，打开的角就是问这里多少？多少？不教过你了，不是教过你了，多少？怎么算？啊，你为什么不把这2个先加完？啊，8跟2不是刚好进位，刚好进位先加嘛？答案等于收工，3阶等于1啊，会不会了？好，下一题，来，填角度进去，跟我讲，知道谁 ？A 猪 C 多少？108，凹的告诉你了，来写上去，凹知道了。好，再来，还有呢？角 A 多少？40，再来嘞，角 C 35，那请问在这里的怎么算？啊，所以等于33，对，收工。好了，好了没？好了没？好了之后，我要教你另外一个方法。看这边，我要教你另外一个方法。这个角叫做凹进去的角，对不对？你就想象这是一个，这是不是一个三角形？这是不是一个三角形？对不对？然后我把这里压进去，也会变成一个飞镖啊。所以呢，这个边边凹进去就是这个其中的边边被我压进去，凹进去就变成飞镖。所以记起来，当你看到边边被压进去，是压这边还是压这边，还是3个边边？那如果是3个边边被压，那刚好变成一个宾士，有没有？变路？那么30不是宾士才对，不是30，会不会？听懂吗？你只要看到边边被压进去，你就要让它弹回来变直的。所以你注意看了，
压进去，凹进去，凹进去，你就要把它拉直，拉直之后，注意听，这个边边其实就是把这个边边给它压进去，听得懂吗？那你注意看这边了，来，你会发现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这里一个扁扁的哦，干干扁扁、瘦瘦巴巴的三角形有没有？有不？那请问你了，那这三个角加起来要180呢？三个角加起来要180呢？那我180扣掉这个108，所以这两个还有才有72啊。那72如果给它合并呢？那72加这个40加这个35，不就是整个大三角形下面的两个？所以你可以再用180扣掉40，扣掉35，扣掉72，会不会了？也可以用这个方法，懂不懂？好，那如果你这个会了，我出一题给你，看这边，看咯。要求，来10、20、30，错了，I'm wrong， 来错了，来这边100、110、120，请问你1、2、3这三个角几度？请计算。对啊，这三个角总共几度啊？总共几度啊？凹进去，不要想太多，你就是把它拉直。凹进去你就把它拉直。来，请问你这里拉直啊？所以这两个角180减140， 40，对，好，这里凹进去，有没有这个橡皮筋拉？这个橡皮筋有没有被压进去了嘛？压进去之后你就要拉直，所以这两个角30，好，这里一样凹进去拉直，所以这两个角50，来看，麻烦你看一下，那这三个边边呢，拉直之后变成什么形了？三角形总共多少？180。那180是包含这三个嘞，听得懂？到底懂不懂？当你这三个边边都拉直之后，就是一个完整的三角形180啦。可是就会变成多这里多了这旁边两个，多了旁边两个，多了旁边两个啊，那总共就是多了40，多了50，多了30啊，你扣掉不就好了？扣掉左右两个啊，扣掉多出来两个不就好了？会不会了？会了啊，所以总共就是60才对。谁刚才给我乱算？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了。好，那再一题。好。好。好。1、2、3、4加起来。好，你看我想到哪里乱讲。等一下啦，我还没好啦。
送完，很简单哦，拉直之后就很简单了，就把它拉直就多出来啦。好，凹进去，凹进去，拉直，凹进去，拉直，凹进去，拉直，拉直之后呢，会多出来两个角，这两个是60，来多两个角，50，多两个角，120。那拉直之后就变成一个多边形了，什么形？四边形，四边形是，来开始，多出来的两个减掉，多出来的两个减掉，多出来的两个减掉，所以答案等于130，收工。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啊？不用画，这里不用画。不用画啦，专心看这里就好了啦。来，老师，这不是星星吗？所以呢，不是 n 减4乘180？不是哦，不是哦。跟刚刚一样，1、2、3、4、5啦。来，这5个角，1、2、3、4、5加起来几度？用刚刚的方法凹进去，就把它拉出来啦。凹进去就把它就出来拉平了。啊，所以呢，拉平了，再来呢，凹进去，你就想着凹进去就把它推出来变平的嘛。再把它拉出来变平的，变直的嘛。啊，把凹进去推出来变平的，拉出来变平的，进去拉出来变直的，会不会了？啊，通通五个凹进去，通通都变直的，变直的之后变成一个什么形？啊，五边形几度？540嘛，会不会？可是会不会多？哪里是多？写上去。啊，对，你不用来这里多，这里多出来，这里多出来，这里多出来，会不会了？刚一模一样，那我问你，那这里多多少？40，这里多多少？50，这里多少？这里多多少？这里多多少？啊，所以多的通通都多的拿掉，不就是留下来的吗？所以再来呢，减掉。40、50、60、70、80，来注意看我怎么算了，注意听，40、50、60、70、80，连续总和，有规则啊，总和怎么算？啊，所以60找出来个数，所以等于540减，所以答案等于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凹进去就拉出来，会不会了？会吼，好 ，OK，好，这本完。